您好，今天为您分享的书是《亲密关系》，副标题是《通往灵魂的桥梁》。最近几年，我们只要打开微博、微信、知乎这些平台，总是会看到关于亲密关系的各种鸡毛蒜皮的问题。为什么他说话总是冷冰冰的？两个人一说话就吵架，怎么办？他这样做是不是对我有意见？他真的爱我吗？似乎只要提起婚姻、恋爱问题，就是一地的鸡毛。但是，亲密关系真的如此糟糕吗？并不是，可能只是你没有找到正确的打开方式。我们今天就用《亲密关系》这本书告诉你，其实伴侣不仅不会给你拖后腿，还可以帮助你认识自己，治愈你的创伤，从而完成自我成长。本书作者克里斯多福·孟是世界知名领袖训练师、心理治疗师、演说家，他的教学遍及很多国家。本书的译者张德芬名气也非常大，被誉为华语世界最具影响力的个人成长作家，畅销书《遇见未知的自己》就是他写的。好了，接下来我们将从四个部分为你解读《亲密关系》这本书。这四个部分分别对应亲密关系的四个阶段，分别是月晕阶段、幻灭阶段、内省阶段和启示阶段。第一部分，也就是亲密关系的第一阶段，叫做月晕阶段。我们是怎么喜欢上一个人的？你有想过这个问题吗？书中说，我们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梦中情人，他是我们童年时期对归属感和重要性确立的反应。翻译一下，就是我们会把那些小时候得不到的、没有被满足的需求编织成你的梦中情人。比方说，小时候父母从来不接纳你的情绪，你很难过，哭鼻子了，爸爸妈妈没有安抚你，反而凶你，哭什么哭，不许哭。那么你理想中的另一半一定懂得安抚你的情绪。长大以后，如果你觉得某个人可以接纳你的情绪，你就会喜欢上这个人。这就是月晕阶段。月是月亮的月，晕是光晕的晕。什么意思呢？我们都知道月球本身不发光，它只是反射太阳的光，所以月晕代表的是不真实的光芒。就拿上面这个例子来说吧，你以为它可以满足你所有童年时没有被满足的需求，但它是不是真的可以做到呢？不知道。所以这个你以为就是月晕。我们刚刚开始谈恋爱，感觉到对方身上自带光芒，其实这种光芒只是自己梦中情人的光芒。随着两个人对彼此的了解不断加深，我们会意识到伴侣并不是我们想象中的那样，他跟我们构想的完美情人形象相差越来越大了，你会开始失望。这时我们就进入亲密关系的第二阶段，幻灭阶段。顾名思义，这个阶段就是我们的幻想破灭了。慢慢相处下来，我们发现对方不是自己心目中梦中情人的样子，就会感到失望。你怎么是这种人？这时候你发现伴侣没办法满足你童年时期的需求。相信我们大多数人都经历过这种幻灭的感觉，非常的难过。为什么会这样呢？其实是因为这种幻灭会激发我们童年的伤痛。我们刚刚说，小时候要确定爸爸妈妈是爱我的，才会有归属感，才能感觉到自己是重要的。如果这些需求没有得到满足，就会留下创伤，这些创伤会伴随我们进入亲密关系。因为亲密关系的源头就是原生家庭。人们不是常说谈恋爱时就像个小孩子吗？这个像小孩的过程表达的就是自己渴望被伴侣治愈这些创伤，但要注意啊，它很可能会演变成偏差性行为。我们先来解释一下什么是偏差性行为。在亲密关系中，它指的是交往过程中不太正常的行为。比方说，你在你男朋友面前一直很淑女，但你男朋友好像不那么关注你了，你就开始撒娇卖萌，变着法子来吸引男朋友的注意力，这就是一种偏差性行为。这种行为的本质是恐惧，我们害怕自己对对方来说不重要了。不过这些小马戏用多了，伴侣也就免疫了，然后你就开始怀疑他不爱我了。这时候偏差性行为就可能变成权力斗争，这时候伴侣干什么都是不对的，永远没有办法让我们满意，同样我们也没办法让伴侣满意，争吵、冷战等行为开始出现，一切都走向爱的对立面。情况进一步发展，就变成赤裸裸的报复行为了。比如你明知道男朋友不喜欢你啰里啰嗦的对他，你偏要对，
如果伴侣说的话做的事已经让我们有侮辱和背叛的感觉，那么权力斗争很可能已经变成报复行为。为了心理平衡，我们会刻意的去伤害对方，你不听我的话，那我也不要听你的话，报复你，这是在逃避自己的痛苦。渐渐的，我们开始自我放逐，心灰意冷了。你想想，总是跟男朋友歇斯底里的吵架，想到就心烦，你还想见到他吗？互相报复让我们把彼此当成了敌人，我们为了不让自己心碎，只好远离伴侣。你可能也很想和平共处，但总是忍不住发火，为什么呢？原因其实是这样的，在亲密关系中，我们会慢慢脱掉身上的铠甲，那我们的童年创伤就容易暴露给对方，伤口暴露会疼啊，伤口一疼，我们就以为是对方伤害了我们，然后开始歇斯底里。其实不是的，那不是你伴侣造成的伤口，它一直都在。打从童年开始，这个伤口就存在了。原生家庭亏欠你的东西，你必然要在现在的亲密关系中拿回来。举个例子，小时候你想要一个玩具，你爸妈说，你要什么玩具，你不配，不许买。这件事儿给你留下了创伤。长大后，你要买的口红，伴侣说不好看，这可能就唤起你小时候买玩具的记忆了。你会觉得说你不配拥有这个口红，小时候反抗不了父母，现在我长大了还怕你不成？于是，童年创伤的愤怒就在这里释放出来了。回想一下，你花自己的钱买口红，伴侣只能提供意见而已，他又不能阻止你买这个口红。他说不好看，你觉得好看就完了呀，你用不着发这么大脾气啊。这是你童年的创伤在作祟。现在你可以回想一下，自己谈恋爱的时候有没有这样的偏差性行为？如果有，我们应该如何解决这个问题呢？这里咱们把书里的解决方法归结成三个步骤。第一步，千万不要建立因果关系，因为我们一痛苦难受就会想，都怪你，都是因为你怎么样怎么样才会导致我这么难受的。因果关系会让我们陷入互相指责的死循环。第二步，你需要感受自己的情绪，这时候你就问自己几个问题，我表达出的情绪是不是内心真实感受？我或者伴侣的情绪是不是跟小时候的经历有关？有没有似曾相识的感觉？这种情绪是如何产生的？总而言之，这一步就是要琢磨清楚，这是对谁的情绪，为什么有这样的情绪，以及你到底想要什么。第三步就是用爱来沟通，这听起来非常的鸡汤啊，说白了就是表达的时候多说我怎么样，我很难过，我希望你能关心一下我的情绪，而不是说你怎么样，你为什么就不能好好听我说话呢？你关心过我吗？发现了吗？我们有情绪的时候脱口而出的你怎么样，通常不是什么好话，只是在指责别人而已。好，幻灭阶段就说到这里。经历了幻灭阶段，我们意识到问题出现在自己的过去上，这时我们进入了亲密关系的第三个阶段，内省阶段。内省阶段就是让我们好好反省自己有没有掉入受害者监牢里面。什么叫受害者监牢呢？意思是一个人遇到问题的时候，永远把自己当作受害者处理。当你自卑自怜，不断抱怨，总觉得自己很委屈的时候，说明你已经把自己放在受害者的立场上来了。我们刚刚说要避免建立因果关系，而受害者监牢会滋生出无穷无尽的因果关系，认为自己所有的痛苦都是别人造成的，自己也无能为力。受害者监牢一共有四种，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一种是左右为难，这在生活中很常见。比如有两个人追你，一个多金又帅气，可是你对他的感觉很一般，另一个相貌经济都一般，可你跟他在一起很开心，你不知道该选谁。其实你本身知道你更喜欢那个相貌经济一般的，可你为什么迟迟不肯做出选择呢？因为你害怕承担选择的责任。这时候你就会希望有人替你拍板，比如你父母就让你选钱多的，你听父母呢，到时候要是过得不幸福，你会可以甩锅给父母，都是你们要我选他的。想要跳出这个陷阱，你就要勇敢点，懂得为自己的选择买单。第二种受害者监牢是对家庭死忠啊，这里我们要解释一下什么是对家庭死忠。意思是我们习惯把在原生家庭接触到的做事的方式带到亲密关系中来，
比方说你小时候看到父母吵架，他们选择冷战，长大后你跟伴侣吵架也习惯用冷战处理。这里就需要我们反思一下，自己在亲密关系中有哪些行为跟父母如出一辙，如果有，那就要特别注意了，父母那一套很可能是不对的。好比上面这个例子，冷战算哪门子解决方法？它是一种逃避，就想着这事儿赶紧翻篇。你得真诚地和伴侣沟通自己的感受与需要，这才能解决你婚姻里的问题。我们说完了左右为难和对家庭死忠，接下来看看第三个受害者监牢，牺牲感。如果伴侣管你借钱，你不想借给他，但是又觉得拒绝他有罪恶感，这时候你就产生牺牲感了。牺牲感严重危害到你的亲密关系。如果你觉得自己在不断的牺牲，为对方付出了许多，那你一定会把对方看作是占尽便宜的人，你甚至会觉得自己是被迫牺牲的，那对方在你眼里就变成了一个对你敲骨吸髓的魔鬼。我们会怪罪伴侣，认为伴侣没有尽到义务才导致自己的牺牲。在这种情况下，你很难不怨恨对方。其实牺牲感背后是我们不愿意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不是伴侣让我们牺牲了，而是我们自愿委屈了自己。最后一个受害者监牢就是依附了。依附来源于我们小时候对父母的生存依赖，我们还是个婴儿的时候完全没有自主生活的能力，要父母喂奶、穿衣、换尿布等等，我们才能活下去。所以我们生来就依赖父母，会刻意的讨好父母，获得父母的关心和喜爱，确保自己不会被抛弃。长大后，这种依附就会伴随我们进入亲密关系。比方说，男朋友喜欢长头发、穿丝袜的女生，我们本来自己喜欢短发，却为了讨好男朋友留长发、穿丝袜。依附还来源于深层的罪恶感，因为我们觉得自己不够好，不应该获得爱，所以我们希望改变自己来赢得他人的关爱和接纳。其实呢，要打破对他人的依附也很简单，做回自己就好了。好，受害者监牢我们就先说到这里。我们要时不时反省一下自己有没有陷入受害者监牢。你要明白自己是可以做主的，要学会接纳自己本来的样子，真正的为自己负责。意识到这一点，我们就进入了亲密关系的第四个阶段，启示阶段。启示阶段是我们完成自我成长的阶段，我们在这段亲密关系中正视自己的问题，收获了自我的成长。心理咨询中有句话叫看见即解决，意思是当问题真正被我们看见并且认识到的时候，就已经解决了一大半了。如果你能直接面对争吵、冷战等问题，就会发现问题的根源都是我们对爱的需求，我们需要的一直以来都只是爱而已。书里有句话是这么说的，如果你想尽快到达一个地方，最快速的方法就是你已经在那里了。这句话放在亲密关系里非常适用，我们需要爱，可身处亲密关系之中，就说明我们已经在被爱了，只不过我们不肯相信，不肯承认自己值得被爱而已。在亲密关系当中，我们已经经历了月晕的虚幻、幻灭的痛苦、内心的挣扎，最终我们搭建起通往自己灵魂的桥梁，重新认识了自己。这就是我们在启示阶段获得的启迪。好，以上就是本书的全部内容。最后让我们来总结一下亲密关系的四个阶段。第一阶段是月晕阶段，我们错把伴侣当成梦中情人。第二阶段是幻灭阶段，我们发现伴侣和自己的梦中情人并不完全一样，所以产生落差感，矛盾不断。第三阶段是内省阶段，我们开始反思自己的问题，避免掉入受害者监牢。最后一个阶段是启示阶段，我们可以正视自己的问题，完成自我成长。说一千道一万，归根结底，我们害怕进入亲密关系，其实就是害怕面对过去的伤痛，害怕自我暴露。可是听完今天这本书，我们知道亲密关系不是毒药，恰恰相反，亲密关系可以帮助我们看到自身的问题，成为我们治愈过去伤痛的良药。伤口疗愈的过程总会有些疼痛，但也正是破茧成蝶时翅膀长出来的地方。好了，今天这本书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会。